這家小診所每天都爆滿，但人們來這卻不是為了看病，而是為了和一条狗狗玩游戏比赛。聰明的狗狗因为会和人玩游戏，已經是當地小有名氣的網紅，每天都有人慕名而來和狗狗過兩招。但狗狗已經老了，10年過去，曾經濃密的金毛變得稀疏，更沒有精力像以前那樣追逐彩虹。或許是感到自己即將離去，狗狗目光深邃，有着說不出的哀傷和不捨。這天，小美大學畢業，她穿上媽媽的和服，要去參加畢業舞會。她告訴狗狗，今天不帶你出去散步嘍。老邁的狗狗也不知哪來的力氣，撒嬌似的撲到小美，弄髒了和服。小美大聲呵斥狗狗，10年來，這是她第一次對狗狗生氣。舞會上，小美向閨蜜抱怨，因為要照顧狗狗，自己拒絕了小帥去旅遊的邀請，還說家裡養只狗，生活圈子都變小了。晚上，小美回到家，老爸和狗狗正在吃宵夜，語氣未消的小美直接把狗狗趕出屋子。你這樣會讓狗狗難受的。老爸有些不忍，但小美卻一臉無所謂。她覺得自己陪伴狗狗10年，為她犧牲了太多。現在她只想追求自己的人生。很快，學獸醫的小美如願去了動物園，她把狗狗丟給老爸，走向新的生活。看着主人離去，狗狗雖然不捨，但也無能為力。來到動物園，小美的工作非常辛苦，但跟動物們在一起讓小美很有幹勁。繁忙的工作和與小帥的戀愛讓她逐漸忘了狗狗，幾個月都不回家。小美不回來，只有老爸和狗狗相依為命。他們每天都到海邊散步。曾經忙到沒時間陪女兒的老爸，第一次感受到了孤獨的滋味。這天，小美聯繫不上小帥，決定回家找他。見主人回來，狗狗高興極了，奮力搖動着尾巴。然而下一秒，小美卻拉上房門，把狗狗關在了外面。她已經忘了和狗狗的約定，滿腦子只有小帥。第二天，老爸告訴小美，小帥前段時間出了車禍，心理受創，整天在家躺平打遊戲，啥也不幹。小美找到男友，想開導他，然而男友卻冷漠的回絕，選擇繼續自閉。小美回到家，坐在院子黯然神傷，看着身旁的狗狗，她突然想到，小時候狗狗治好了她的脖子，這一次或許能治好男友的心病。狗狗雖然不想被送走，但是看到小美久違的熱情，還是選擇遷就她。男友對狗狗愛答不理，狗狗來到吉他面前，用鼻子蹭來蹭去，被狗狗的動作逗樂。小帥拿起許久不碰的琴，彈起了小美最喜歡的歌，光彈還不盡興，小帥索性唱了起來。狗狗搖晃尾巴，靜靜地聆聽着。一曲唱罷，小帥解開心結，和小美緊緊相擁，狗狗則安靜地趴在一旁，眼神落寞。狗狗治好了男友，小美很開心。她向狗狗承諾，以後每天會給狗狗打一個電話。然而，狗狗實在太老了，它走不動路，爬不上短短的台階。小美隔着電話叫它，它也再沒有力氣答應。這天，老爸突然打電話到動物園，他告訴小美，狗狗已經站不起來了，希望小美遵守和狗狗的約定，在狗狗生命的盡頭陪在她的身邊。但小美工作太忙，實在趕不過去，她焦急地解釋，希望老爸理解自己。老爸有點傷心，默默掛掉電話。然而，在一旁的領導卻聽不下去了，直接准假讓小美回家。等小美趕到，狗狗已經快不行了。看着姍姍來遲的女兒，老爸遞給她一本畫冊。這是媽媽留給她的遺物。原來，小美以前和狗狗的每一條約定都被媽媽畫成畫記了下來。或許媽媽知道，在生活的抉擇中，寵物往往是最容易被拋棄的那一個。作為即將離世的母親，她只能用這種方式提醒女兒，約定過就要遵守。寵物也有心，也有感情，不該被人落下。小美翻着畫冊，裡面的一字一句像尖針一樣，狠狠刺進她的心裡。小美終於明白，母親早逝的她全是因為有狗狗的存在，童年才如此完整和快樂，而自己早忘了和狗狗的約定，但狗狗卻10年如一日，一條不落地遵守着。每當她需要狗狗時，只需輕輕的呼喚，而當狗狗需要她時，只能默默等待。悔恨的淚水溢出眼眶，小美大聲地呼喚着狗狗的名字，然而狗狗卻早已沒了聲息。